这样啊，最后各位念愿生西方，然后增加他们的品位，替他们忏悔，消业障，听佛法，信愿往生极乐世界。那我们在台湾还好啊，现在华人个个都认识阿弥陀佛，所以推广阿弥陀佛法门是相应的。但是也不见得个个是如此了，但至少你对什么样的人，你要去认识他，啊，什么样的根气，说什么话，用什么表情，表现什么，那这个善巧方便还是要学。好，那各位大概了解了，那现在各位手上有一张佛说十往生阿弥陀佛国经，有十种方法，而且应该具足这十种方法，就可以往生极乐世界，重不重要？重要，所以各位要去做，而且带着别人去做。当然，你做这些功德福报很大，如果你没有回向西方极乐世界，这个福报会让你这辈子有福报，下辈子升天，但是不究竟，还是苦。所以我们做了所有世间的善法，都是为了回向西方极乐世界。那为什么要回向西方极乐世界？多少供啊？世间变化无常，世间疾苦，世间不安定。所以，那这一点你要看透，看透。就像郭扎南讲啊，黑脸狼哦，看破啦，所以才遭遇出家。我们都想说，那看破啊，不很消极呢？看他们做啥呢？看破啊！那现在学佛来说，看破积不积极？好，各位看破了没有？你出去了再下来，我看破啊，穿破衫。所以看破要从啥？看破要积极去帮助别人看破。他还在那边积极的读书、赚钱、买房子啊，因为爱被看破。所以我在台湾认识很多人呐，他家里都有外国的劳工啊，印尼、越南、菲律宾啊，来帮他做事，我都会去调查。后来我觉得，哎呀，真的，他们真的命很苦。他在这边努力的赚钱，就是要准备她老公啊，将来买个房子。但是她不知道，她老公在那边都有女朋友了，而用她的钱在交小三、小四、小五了。她努力赚呢，买房子，我都给她调查，然后在想，我这找我就可怜了。然后她要回去，人主人公，你唔通讲啊，你这钱摕摕转去，都叫查甫人开了，你过来。但是这个就是很现实的人间了，女人傻，她认为有一个罗曼爱情、永恒的爱情，她为她苦苦个几年，我们就有一个房子，两个可以快乐一辈子。她不知道，这个是不可能的事情。你在这边两三年，你男人早就外面有女人，你还寄一点钱给她，她女人更多。但是女人都觉得这个是很正常。所以各位，我这样比喻，那你就知道了。做会长、做董事长、做有成功的人，这东西功了，了解吗？这个都是个无名，你努力干嘛？你这些要干嘛？你最后你还是被骗了，最后你会失望的。所以各位，看破呗，看破你唔出街，我就哄袂下，个哄袂下。所以，因为你，所以你要去问这个理由啊。那我为什么放不下？有些人不见得要出家啊，因为你妈妈还在生病啊，你好好的照顾她，对不对？家里没人照顾啊，那你照顾她，那你要守净人戒，好好的照顾她，发愿妈妈能够去极乐世界，然后我就去出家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可以啊，因为你还有世间的因缘嘛。那如果别人照顾，那就没问题啊。像我一样，我家里有四个兄弟，那没问题啊，对不对？那我好好来精进啊。如果他们都学佛了，我可能就不用那么精进了。算来算去，他们没有人学佛啊。所以那现在证明说，还真的还靠我呢。我爸爸往生，我妈妈往生都靠我呢。啊，这不是钱的问题，因为你没有佛法，爸爸妈妈就白受苦了。啊，死亡是必然的。痛苦是必然的，但是好在有佛法，对不对？
那他懂得念佛，最后可以离苦，而且出家人就像各位，今天各位守八关斋戒力量大不大？很大，最好晚上去殡仪馆去助念，你要把这个功德给对方，了解吧？那我受八关斋戒来帮你助念，而且你今天念得到了，都做过你妈妈。特别明天，明天什么节啊？母亲节啊！那对我们佛教来讲，以对自己妈妈的这种尊敬怀念来尊敬所有众生，那才叫大乘。所以对我来讲，我母亲不在了，父亲不在，那我更要精进，因为啊，无后顾之忧嘛，对不对？爸爸妈妈在，他们还会对我有一点担心。为什么？我虽然我出家每天跑，他们还是很担心啊，你鬼刚在招什么呀那样？啊，我老爸，啊，你怎么去开一间较大间的？啊，我妈妈是没有这个想法，但是她就会担心你啊，当时要出去，当时要回来，安尼啦。啊，因为他们担心，哎，我心里就有一点压力啊，对不对？一定要表现好，不能让父母有一点担心，求其放心。那现在父母去极乐世界了，他终于不担心了。你跟病，你跟病啊！所以，因为我越做，哎，他品位越高，他也知道我品位也会越高，他现在就不会叫说你跟去结婚了那样，你跟去探亲，因为他懂了，你到了净土你就懂了。所以我想各位在这一点啊，你要去思维。但是如果你思维不到这一点，就代表自己福报不够，那多忏悔，多修福报。因为一个人要有智慧的思维，还是要有累劫的善根或现世的努力，不然你看不清楚那个点。所以以这个厌离心为基础，然后呢，知道说世间只是暂时的。那既然我要去极乐世界，那我要累积什么功德呢？那佛陀讲了这个方法，所以佛说应具足十种修行，当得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有西方极乐世界十往生法，可得解脱。云何为十？一者，一起念来：观身正念，常怀欢喜，以饮食衣服施佛及身，往生阿弥陀佛国。啊，所以各位呢，这个身体不要一直执着，观这个身体是不清净无常的，所以当然佛陀的意思是说，你不要把这个钱就浪费在自己的身体，买衣服啊，吃好吃的啊，享受啊，啊，那我们身体要快乐自在，那你去供养该供养的佛啊，出家人啊，贫穷人啊，那。这个就是最正确的正念，你反而健康自在。所以观身正念要以欢喜心，经常供养佛、供养身。就像各位今天念《玉佛功德经》，我们大家在佛前做十供养，乃至供养一尊佛，小小的也好，没有舍利子啊，至少有法身舍利，对不对？有法身诵诸法因缘身。那就代表有佛的舍利，只要有经典就有这个了，所以得到十五种功德，又亲自去遇佛，又有五种功德啊！所以也希望将来能够像佛一样的同证如来净法身。所以各位要以欢喜心，用饮食衣服施佛及身，将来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但是站在菩萨道，你更要努力做。为什么？来，功德善根，回向众生，往生净土。啊，我们不能说我佛教研究久了，然后呢，哎，这个就不做了。所以我师父常跟我说，你不要出家了，在家的事情你不做了。啊，出家以后，在家的做的事情更要做得多一点。啊，千万不要，那我在家我在供养出家人，出家我只被供养，我不供养出家人。那不颠倒了啊！所以菩萨道这一点要记住哦，要记住哦。在家我喜欢印经，参加这个功德。那出家以后，那我就不做这些事情了，我就等着接受。那不对啊！所以为什么？因为你要为众生做嘛，就像你为爸爸妈妈做，所以各位要经常念，常怀欢喜，以饮食衣服施佛及身。
当愿众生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所以每天要供佛供养僧伽，而且现在这个世界很方便，到处有机会去供养啊。二者正念，念一下，以甘妙良药施于病比丘及一切往生阿弥陀佛国。好，那我们要多用药啊，去供养僧众。所以前天、大前天，我们中华国际共生协会两次拿了100万哦，供养色拉切医疗医院，随喜功德。各位，这100万里面有没有我们的钱啊？有，我们都曾经布施啊，对不对？因为啊，这个就是大家共善业的功德。所以我跟他们说啊，我说这个共生协会大家很护持，非常好，应该啦多做这些，在斯里兰卡、在缅甸、在泰国，对不对？在很多出家人的地方，这个僧伽多护持，因为这样让大家有福报。啊，让护持，哪怕护持100块，这里面我们都加入这个功德。所以各位要用好的药去布施给生病的出家人，哪怕一个，有医及一切。然后当然我们要帮助穷人，所以而且各位在做药师烟供，一切众生包括有形无形众生都是我们布施药的，那这个善根可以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所以来布施妙药，当愿众生同生净土。那各位要养成习惯啊，也不能特别出家人更要去供养出家人啊，因为出家人了解嘛，大概出家需要什么药，所以需要什么试试的啊。比如说我们现在出家人冬天到了，出家人的围巾啊，出家人的帽子啊，像我经常跑来跑去，现在就找不到一些出家人的帽子啊，到这边地这里种了。所以夏天冬天变来变去，拿个雨伞就不好意思啊。那韩国人就有韩国人专门的出家的帽子，设计的蛮好看的啊。那日本人像斗笠一样啊。那我们在台湾五花十色，下面都五谷杂粮底，因为没有固定模式吧啊。结果因为我经常去欧美，我只好戴着西方人的西方帽，他同就杂粮头。所以而且坐在飞机上头不会被冷气吹得痛啊，用各种方法。但是各位经常要准备，所以以后你看到出家人至少会感冒啊，皮肤啊，对不对？头痛啊，维他命 B 啊，多准备一些供养啊，替父母供养啊，回向给众生。三者一起念，正念不害一生命，慈悲于一切，往生阿弥陀佛国。所以各位要保持这个正念，一只小蚂蚁都不伤害，进一步还要慈悲所有众生。所以念一下，戒杀、吃素、放生、护生、普度众生啊。所以以不伤害任何一生命为主，进一步慈悲所有生命，这样呢得生西方极乐世界。所以念一下，从今以后直至成佛，不杀生、吃素、放生、护生、回向法界众生同生净土。那这样去积极去努力了。四者一起念，正念从师所受戒，尽慧修犯恨，常怀欢喜，往生阿弥陀佛国。就像各位今天守八关斋戒，守五戒，当然我们正式受戒就是从持戒的法师而受戒，来追求这个清净圆满空性的智慧。所以呢以这样的清净心修犯恨，这个犯就是没有欲望，甚至没有男女的欲望，没有吃的啦，身体的啦，眼睛耳朵啦，就是六根的清净，以这样净慧修犯恨，
常怀欢喜心，这样不是苦，这样才自在的快乐啊。所以受戒清净欢喜，那这样呢，将来往生极乐世界，然后自己要这么做，就像各位今天这样回向法界众生同生净土。所以我们开放本来就应该这么做，写了这么多牌位啊，那因为免费才可以多啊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这个写牌位多少钱多少钱，人家就写不多了，那这样反而障碍到佛法，这样不慈悲。那现在大力宣传，很多道场都写了，牌位免费，对不对？这样是好的，对大家有帮助。因为现在的社会变了，现在社会你光为你家里写太自私了，现在的报纸随时都有人车祸啊，什么往生啊。就像我今天看报纸，今天那个猪瘟又传到香港了啊，香港今天杀了6000多只的猪啊，那这下就哪一天来到台湾，所以我在南部认识几个养猪了，你弄错了蛋。这个如果猪瘟一下去，它那个低调几百年不能用，因为那个传染病灭不掉这个细菌。所以什么时候那大家都很紧张。当然我们身为佛教徒，各位从今天，如果你还在吃肉，那当然不好，那至少从现在开始不吃猪肉，好不好啊？减低这个发作的机会啊。这些猪如果猪瘟，他们也很痛苦啊，被灭杀乃至病死，不然就被埋死。当然我们懂了就近的方法，大家就不要养猪，不要吃猪肉就好了。但是他们的业就是业了。我也认识他们，他们都很认真在学佛，每天在看生命电视台，所以才会找我们去。找我们去希望帮他们，我们帮他超度猪，然后他继续养猪。啊，他有他的业，他没法多啊，因为这个钱贷款还没缴完呢，啊，或者是那个房子还没盖好啊，他想要转业，他转业把这个钱赚到了再去转那个啊，他的想法。那我们的想法是，你要转业是这个马上要放下，那个福报才会出来，对不对？你就边杀猪边盖房子，那这个房子你的业杀业债就会卡到你的房子，卖不出去。但是他们当然听不懂啊，听不懂我们就多回向，来法会功德，大家的功德，回向被屠杀的猪，各种病死的猪，所有养猪者，所有杀猪者，所有吃猪肉者，同享功德，得开智慧，慈悲一切。所以这个写慈悲一切真的很困难，你吃素了对你来讲很容易啊，那是要让所有众生都不伤害其他生命，都戒杀吃素，这个就有一点困难。但是虽然这样写很简单，不害于众生是属于个人的持戒出离心，那慈悲一切呢，也却属于大乘的菩提心。所以看起来很简单，但这里面就包含一切，九品都在这里面。所以希望大家广为宣传。第五，念一下：五者正念，孝顺于父母，敬奉于师长，不起骄慢心，往生阿弥陀佛国。从孝顺里面了解佛法，修行佛法，引导父母学佛，才是真正的孝顺。但是各位一定要从自己的父母真心的做起，哪怕你父母都不在了，你每天还是要孝顺啊，每天吃饭拿一块面包啊，供养三宝护法善神，供养父母，供养七世父母、累劫父母、七世父母都要供养。所以这样你才能够守护好菩提心，以这个对父母来对待所有众生啊，因为父母啊疼惜我们了，他就怕你一点点伤害啊，受伤啊，不高兴啊，所以为了让父母高兴，时时刻刻要保持一个正念。就像我爸爸妈妈往生啊，那我经常讲这个事，因为我知道我爸爸妈妈在世他还没神通呢，对不对？我还可以演戏给他看呢。我爸爸妈妈现在去极乐世界了，哇，还有他心通哎，
我想什么他都知道，哎，但这个时候是我影响他最大的时间，在世间的时候，那我只能尽力孝顺，这样而已了，因为他不能够理解佛法。但是现在他们往生呢，然后我的念头时时刻刻会影响他们，因为他们一想到我，那么就会被我影响。所以各位更要为了父母保持正念，也让父母非常感动，因为我们天天在孝顺他。我们汉传佛教出家都是为了父母而出家，为了孝顺而出家，所以让父母更感动、更努力。那你越慈悲又菩提心，父母就越发起菩提心。请问父母发起慈悲心、菩提心会不会超度啊？品位高升，这一点各位要抓得很紧啊。这个抓得很紧，不是很紧张，是只要好的就供养父母，这样不好的就不让父母知道。所以，当然我们现在父母不可能不知道了。那现在，所以内心里面保持非常非常的孝顺跟正念，让父母因为你的心而感动。再来敬奉于师长，师长在世的时候，当然要尊敬奉事。那师长不在的时候，每天还是要回向。请问各位早上念真华长老，真华长老有来加持吗？100%啊，不可能不来加持。卢旭长老、真华长老、法政长老、觉光长老，所以大家都有亲近的长老法师，他们呢看到我们在这样持戒精进，非常的欢喜啊，所以彼此增上，不起骄慢心，这一点很重要啊。你不能看不起爸爸妈妈，不能看不起你的师长，有时候会啊。所以我师父常跟我说，这个还没有去读佛学院的，这个很尊敬，佛学院都回来了，不尊敬，对啊。现在就这个问题来了，所以有时候这个要扪心自问了啊。因为我师父这个过程我看在眼里，我师父啊，老实说，因为他的因缘产生了一些事情，就我们这个出家徒弟，假设有50位哦，那大概有40位就不尊敬师父了。就会有变化。当然，我师父很自在啊，他只给我提这个问题因为我那时候我经常跟我师父在一起，他的意思也跟我说，这一点你要注意啊，师父也演给你看哦，搞不好以后你比我还大条啊，事情更严重啊，这个无常是谁都要面对的。不是发生那在师父就不会发生在别人身上，那这个世间冷暖自知，所以要保持一个正念，依靠自己，保持正念，而不能说在这个世间去，这个都有它的特殊因缘。所以我想各位对父母师长不要看不起，不要自以为是，特别是师长啊，那因为你去接近了善知识，他的优点我们把他抓到就好了。如果他的优点你都没有，那你还在看不起，那不是很可怜吗？所以爸爸妈妈的优点是什么？我永远要抓住。我们这些老师傅，个人都有个人的优点，但毕竟是不是佛另外一回事，他的优点是什么？我们要把它学习好。所以我想各位来到道场里面，这么多法师，法师身上的优点是什么？那当然，法师也是人，有缺点，但是我们至少他的优点我们要做到。所以不起骄慢心，往生阿弥陀佛国。六则一起念：正念往诣于身房，恭敬于塔寺，闻法解于意，往生阿弥陀佛国。那各位要想着，我要经常去寺庙。这一个我们想修行的人呢，就很想要去寺庙。所以我很幸运的，我们慧日讲堂就在我公司的旁边，那离我家更近了，所以我就每天都跑去，真想天天去那边做早课晚课啊。只要法会，我都第一个啊，我一定坐在那边啊。所以很喜欢去寺庙，然后呢，到寺庙去拜佛啊。所以在寺庙里面故意造个塔，我们虽然在市区，塔不大，佛像还好，
那各位多礼佛，多绕塔，自己啊，自己没人的时候最好来扫扫地啊，拜佛啊，绕塔啊，然后呢，有佛法的问题跟法师讨论讨论啊。那这边佛教的书籍在2楼，我们有图书馆，各位多看，多真的要看啊。下回摆一些外面里面一大堆，各位闻法，还是听闻佛法解义，义就第一义谛。空性的道理，万法平等，所以你要去思维，空性是什么？禅是什么？自信是什么？所以这一点要知道。如果你没有抓到这个道理，你还是在我的分别，那就学佛就不就近了。所以要很喜欢去找到真理，找到空性，找到慈悲。如果能够如此往生阿弥陀佛国。我们自己这么做啊，当愿众生都能够如此而得生净土，也替众生做学佛啊！不要要求别人，我们是感化引导别人，那自己把它做好，做好这一点。那我也希望各位居士常来念佛、参加法会以外，这个是一个福报，一定要深入经藏。真正的经藏是你的心态了。把佛经的义理用在你的当下的心态，啊，懂得空性、慈悲各种道理，那这样你去帮人家助念的时候，顺便可以跟对方谈谈佛法，太慈悲了。那各位有社会生活，那跟亲戚朋友在一起的时候，善巧方便引导佛法，这个是很重要。你千万不要，反正我这个人嘴巴不讲佛法，啊。我已经习惯不讲佛法，那这样对你来讲不太好，因为不符合菩提心啊。我们要劝众生从他的痛苦里面去了解痛苦的因是什么。因为这个人很痛苦，很痛苦，那机会来了，除了回向给他，你为什么会痛苦？因为你执着一个我在痛苦，对不对？我的身体，我的儿子，我的事业，你有这个我才会痛苦。这个痛苦要把这个我去分析它。这个我根本是一个因缘和组合的，还有真实的我。这个我是虚幻的，借这个机会。然后你也像我们出家人比较好说，所以只要对方在跟我谈痛苦的时候，我就跟对方说：“那你就知道我们为什么要出家了啊！因为是这个出家人就没有这个世间的儿啊、女啊、情啊、地位啊、名利啊。那这样呢，以这个为基础啊，才可以解脱生死。”进一步以这个为基础，可以帮助别人。所以是有快乐还是没有快乐啊？有而不执着才快乐，对不对？我们也不是说一定要空，这个空不离开有，只是利用这个有，但是不觉得不执着这个。所以各位要了解这个真正的道理，叫解义往生阿弥陀佛国。七者念下正念，一日一夜中。受持八斋戒，不破衣，往生阿弥陀佛国啊！就让各位来一日一夜精进受持八关斋戒，无有破戒，以此功德，愿生极乐世界，当愿众生同享功德，同生极乐世界。戴亚他，班赞者呀，阿瓦波达，那也说哈。所以各位呢，守五戒、守八关斋戒，那也都不要破戒。所以精进的，特别八关斋戒，短短时间呢，如果为自己而受戒，中品众生，回向法界众生，上品往生。八者，念下正念，若能斋月、斋日中，远离于房舍，常欲于善施。往生阿弥陀佛国，所以如果能够在斋戒日、斋戒月，按照佛经是正月、五月、九月叫斋戒月，然后呢，现在还有7月的孝顺月等等，所以我们在世界各地救护各种生命，广修各种功德，来回向众生母亲，因为母亲节对我们来讲不是光自己妈妈，也是众生皆我父母。很认真啊，很认真的去
跟众生结缘。各位这一定要这样想跟这样做，你千万不要孤僻啊！反正与我无关，我也没骂人，也没做坏事，